老板，我发现你最近电瓶冰箱的买气有点消火了，怎么会这样？什么消火？前2个月随便卖都10几20台，现在这个月还没有刚。进来的，拜托。卖掉一定要跟你讲吗？省电40-50%，你看变频的，这台是变频的，这台是变频的。你知道为什么我们库存变频只有3台吗？为什么？全部卖光了嘛。对，大家来都挑变频，一变下去不得了了。剩下定频的在那边囤货。那你这样对定频的不就很尴尬？定频也是不错是很好啊。反正你们喜欢什么我就卖你什么。省电40%就要变频冰箱可以找我们。德意科技，酷龙变频冷冻库。谢谢。记得关注万能中